我开了一间幼儿园，只招收小动物当学生。临近冬天，一只狸花猫找上门来，请问我没有家长，可以入学吗？不行的话，我可以当保安，工资只要一条小鱼干。还是不行的话也没关系，我睡一觉，冬天就过去了。后来我的身边总有一朵小梅花，我走到哪，梅花就开到哪。乌拉乌拉，叉烧饭又来更新好听的完结文了，记得点赞关注叉烧饭哦。接下来正文开始。我继承了家里倒闭的幼儿园，由于没有新生入学，我决定招收一批小动物当学生。邻居们听说后，立马把自家的狗狗送过来。太好了，我本来还觉得皮皮一只狗在家太孤独，送到你这就不用担心了。琪琪老师一定要提醒我家狗狗巴巴哦。琪琪老师，豆豆背包里有小零食，记得一次喂一小块。正当我给豆豆喂零食的时候，我突然听到了豆豆的声音，好吃好吃，趁老师不注意，我要多吃几口。我立马回过神，把零食收起来。不可以，你妈妈说了，一次只能吃一小块，吃多了会撑得肚子疼。豆豆傻眼了，为什么老师可以听懂我说话？我也傻眼了。不过很快，我接受了能听懂动物说话的怪事。我牵着豆豆走进教室，瞬间耳朵里争先恐后的涌入吵吵嚷嚷的声音。来玩球，来玩球，我最喜欢玩球了。你是谁？妈妈呢？妈妈呢？妈妈呢？我要饿巴巴，憋不住啦！这群小朋友，不，小朋狗也太吵了。我没忍住，拍了拍桌子，安静。我从外面就听到你们在吵，你们是我带过最差的一届。接着我拿出一个罐头，恩威并施。表现最乖的小狗可以吃这个罐头，谁是最乖的小狗呢？果然，所有小朋狗都被我拿捏，乖乖坐在地上。这时，角落里传来微弱的声音：“老师，我想巴巴。”我手忙脚乱地放下罐头，赶紧带着只拉布拉多去外面草坪解决。第一天在手忙脚乱中，终于平安结束。晚上，邻居们在群里纷纷夸赞，狗狗们白天在学校消耗完精力，回家后倒头就睡，都没有时间拆家了。其他邻居听了很是心动，打算明天也报名入学，甚至已经有人把报名费转到了我微信里。第二天一早，幼儿园又多了10个新学生，工作量实在太大，必须要招聘新员工了。昨天我一个人照顾5只狗，一边给边牧扔飞盘，一边要给小泰迪喂水喝，还有拉布拉多又要拉屎，恨不得化身8爪鱼。晚上回去的时候，浑身酸痛，刚倒在床上就睡着了。招聘信息已经发出，就有好几个人上门来面试。第一个是个5大3粗的壮汉李叔，他当过司机、保安、外卖员等等，但由于形象太吓人，经常被人投诉，没干几天就被辞退。但看到他的第一瞬间，我眼睛亮了，有力气还不怕吃苦，简直是天选遛狗人。第二个来的是个大学生淼淼，他很喜欢小动物，但性格有些内向，不喜欢跟人打交道，正合适。我们就需要这样的人才。第三个是个慈眉善目的王阿姨，烧得一手好饭。面试时正值中午饭点，王阿姨轻松就做了3菜1汤，4香味俱全，吃得我一把鼻涕一把泪，终于不用吃外卖了。我立马敲定，让阿姨负责1日3餐。就这样，我们4个经营起了宠物幼儿园。随着邻居们一传十，十传百，越来越多的人要把自家宠物送来。不过有2个老师帮忙，我的任务轻松很多。这天，苗苗突然找到我，琪琪老师，皮皮今天很反常，一直坐着发呆，连最喜欢的飞盘都不玩了。皮皮是我楼上邻居家的边牧，很是聪明，总是能第一个听懂并执行我的话，还帮着我管班里的其他狗狗。但他现在连最喜欢的飞盘都不玩，一定是出大事了。我跟着苗苗来到草坪，就看到皮皮趴在地上无精打采，时不时还叹一口气。我靠近皮皮，低声问他为什么不开心。皮皮说家里来了弟弟，妈妈不喜欢我了，我还听到爸爸说要把我送出去。我心下了然。前几天皮皮妈妈生了宝宝，给楼里的邻居都发了喜糖，大家都围着宝宝转，可能忽略了皮皮。皮皮心思细腻，就容易胡思乱想。但我了解皮皮妈妈，她不会把皮皮送出去的。我开导道，那爸爸说要把皮皮送走的时候，妈妈说什么呢？皮皮开始回忆，妈妈说妈妈骂了爸爸，让他以后不许再提。说着，皮皮的眼睛亮了，妈好大坏，妈妈没有不要皮皮。他站起来，蹦蹦跳跳的去找苗苗玩飞盘了。不过为了以防万一，我还是给皮皮妈妈发了微信，告诉她皮皮的情况。她立马回了消息，怪不得皮皮最近吃饭都不好好吃，原来是这样。谢谢琪琪老师了，晚上我会跟皮皮说清楚，我不会把它送给别人的。不过老师，你是怎么知道皮皮的想法的呢？我撒了点小谎，说自己会宠物心理学，能通过动物的肢体动作和表情分析出内心想法。好厉害，和网上的宠物沟通师一模一样。我嘿嘿一笑，没有否认。不知怎么，我会跟宠物沟通的消息就这样在业主群里传开了。没过多久，就有人加我好友，想要进行宠物沟通。通过好友后，一个老奶奶抱着小猫咪来到我家门口。我听说你能和动物沟通，我的小咪最近总是吃的很少，还老往外跑，外面到底有什么吸引它的呢？我把老奶奶请进门，开始问小咪。没想到小咪是这样说的：奶奶身体不好，最近都没有再出去打猎，我想帮她打猎，带食物回来。奶奶总是不按时吃饭，你知道饿肚子的感受，太疼太疼了。老奶奶一听，眼角湿润，摸着小咪的头。我的儿子们都嫌我累赘，没人愿意养我。没想到我老婆子活了一辈子，最关心我的是一只猫。听老奶奶说，小咪是她收养的流浪猫。当时小咪饿得奄奄一息，躺在垃圾桶里等死，是老奶奶把她带回家，一口一口羊奶就回来的。小咪放心，奶奶没事，奶奶只希望小咪健健康康就好。小咪喵呜一声，用头轻蹭着老奶奶。咪也希望奶奶能永远活着不死。咪很厉害，已经可以捉到老鼠了，咪可以养奶奶。听到这，我的鼻子酸酸的，但我还是认真告诉小咪，老奶奶不能吃老鼠，她以后不用再抓老鼠回家。小咪，那壁虎呢？不行。蚂蚱不行。蛇呢？更不行。好吧，那你以后乖乖在家不出去了。老奶奶和小咪走后，房间突然冷清下来，冷得我打了一个喷嚏。拿起手机一看，竟然到了10月下旬，冬天就要来了。天气越来越冷，我已经换上羽绒服。这天我刚踏进幼儿园，就被一个黑乎乎的身影拦住，居然是一只狸花猫。它站在我面前，一句话也不说，但我往左走，它就往左走；我往右走，它也往右边来，挡着我的去路。有什么事吗？我蹲下身问道。只见狸花深吸一口气，我没有家长，可以入学吗？我知道入学需要交学费，但我没有钱，不行的话，我可以当保安，工资只要一条小鱼干，不付工资也可以，还是不行的话也没关系，我睡一觉冬天就过去了。他越说越没底气，声音也越来越小，到最后和蚊子声差不多。我一拍脑袋，怎么把这茬忘记了？我之前听小咪说过，冬天对于流浪猫来说是个坎，一边要面临好几天找不到食物的问题，一边还要找可以挡风的地方，要是找不到，就很有可能被冻死在冬天。小咪说她的姐妹就是睡了一觉，然后永远留在了那个冬天。眼前的狸花猫见我不说话，轻声说了句对不起，打扰你了。
然后转身准备离开。我赶忙叫住他，等等，没有家长也可以入学的。梨花猫眼睛亮了，真的吗？真的，你还可以交朋友一起来上幼儿园。梨花猫更高兴了，我这就去叫他们。他一溜烟就不见了。过了一会儿，他带来了3只流浪猫。梨花猫像个大哥一样站在最前面，给小弟们介绍，这是老师，他人很好。然后向我介绍，这是小菊，这是小白，这是小黑，他们都是我的小弟，你放心，他们都是很乖的，不会捣乱。我叫丧彪，我会捉老鼠捉虫子，还会上树，我打架很厉害，也能保护你，你有什么需要尽管说。我被他这副小大人的模样逗笑了。好呀，不过我还真有一个请求。你说，我保证做到。我要你们平平安安度过这个冬天。寒冷的冬天让我意识到我必须做点什么。我索性交上李叔，在幼儿园后院里搭建一个小房子，里3层外3层的包裹住，里面放了一个小太阳和许多软绵绵的垫子，供流浪猫们躲避严寒。不仅如此，我还买了几个恒温水碗，这还是丧彪告诉我的。他说冬天还有一个致命问题，水源。天太冷了，到处都结了冰，比起食物，流浪猫们更需要能喝的水。正当我在后院忙活时，皮皮带着好几只小狗来了。他们一来，整个院子都是叽叽喳喳的声音。老师，我带了一袋新狗粮，可好吃了。我也带了，是偷偷从妈妈那里偷来的，我一直含在嘴里没有吃。老师，我带了我最喜欢的玩具，我带了毛茸茸的毯子，超级暖和。我感动得泪流满面。李叔一脸疑惑地看着我。老师，我要饿巴巴，等等，是不是混入了什么？待拉布拉多解决完后，我收下了其他小朋狗的东西，但也叮嘱他们以后不许从家里偷拿东西了。老师，这里什么都有。因为此时家长们在群里发出了尖锐的报名。我的毛毯去哪了？我新买的狗粮也丢了。小区里进贼了。靠，我阳台上的内裤怎么也丢了？我拿起手机给家长们解释，没想到这一解释，幼儿园后院多出来10几袋猫粮、几10个垫子，还有各种猫罐头、猫条以及猫咪穿的衣服，后院都快放不下了。还有家长想要集资帮流浪猫们嘎蛋，我赶忙阻止。再次感谢大家的好心和帮忙，大家放心，幼儿园什么都不缺，一定会让流浪猫们平安度过冬天的。冬天的第一场雪来了，整个城市银装素裹，甚是好看。但我无心欣赏，进幼儿园的第一件事就是去查看各个教室的空调和后院的猫房。所幸空调都好端端的在运作，教室里十分温暖，但猫房里的水碗都结了冰。我取出冰块，重新添了干净的水。做这些事的时候，丧彪一直跟在我身边，一人一猫在雪地里留下一串串脚印。丧彪踩出的梅花总是围绕着我，我走到哪梅花就开到哪。做完这些，我哈着气回到办公室，就看到李叔和王阿姨一人抱着一只猫，埋头猛吸。没想到我的2个员工竟然都是吸猫重度爱好者。见我进来，李叔不好意思的挠挠头，红了脸颊。这天可真热呀！我没忍住，扑哧笑了出来。自从开了宠物幼儿园，我入不敷出的钱包又鼓了起来，我一点也没省，全都用在了基础建设上。经过家长们的大力宣传，很多人都知道了我们幼儿园，纷纷把宠物送来。幼儿园人手紧缺，我又招了好些人。这天，苗苗着急忙慌的突然跑过来大喊：不好了，不好了，狗狗们打起来了！我们一群人赶忙冲过去劝架。打架的是一只哈士奇和一只金毛，我把他们俩带到办公室，说为什么要打架？关于我能听懂动物说话的事，在幼儿园已经不是秘密，动物们很乐意跟我交流。金毛委屈道，他说我妈不要我了。哈士奇犟嘴，你妈就是不要你了，我看到她和男朋友分手了。金毛急了，分手了，妈妈也不会不要我。我讨厌爸爸，我讨厌和爸爸住一起。我严厉训斥了哈士奇，让他向金毛道歉。金毛原谅他后，还是闷闷不乐。老师，你说妈妈会不会真的不要我了？我没有说话，只是拨通了金毛主人的电话。接到电话后，女孩很是紧张。老师，我家可是犯什么错了吗？她今天打架了。女孩声音更紧张了。那怎么办啊？老师，对方有受伤吗？严重吗？没事，已经解决了。我今天打电话来，是因为可想知道你会不会丢下他不管。女孩被我问懵了，但她还是如实说，怎么会？可是我一把屎一把尿拉扯大的，就算我和渣男分手，也绝对不会丢下他。可听完高兴极了。不过老师，你说是可想知道，难道你真的像皮皮妈妈说的那样会跟宠物沟通？我没有否认。女孩更激动了。老师，你能帮我问问可愿不愿意跟我一起生活？得到可肯定的答案后，我转述给女孩，她愿意。太好了，我今晚就把她接过来。晚上我在网上看到一个视频，女孩抱着金毛鬼鬼祟祟的出了单元门，然后撒丫子就跑。后面的男人一边追一边喊，你竟然偷狗，不讲武德！可别怕，爸爸这就把你抢回来。听到这话，金毛跑得比女孩还快，两人很快就没了影。与此同时，我会跟宠物沟通的事在家长群里传开了。第二天一早，幼儿园门口被家长们堵得水泄不通。看到我靠近，他们全都涌了过来。老师，我也想知道我家狗狗在想什么。老师，我也要沟通，我先来的。老师，拉布拉多总爱拉屎是为什么呀？我傻了。但很快我反应过来，把家长们带到一间空教室，大家排队一个一个来，今天都能沟通到。由于找我进行沟通的家长太多，我干脆开了一间宠物心理咨询室，专门做宠物沟通。第一个来沟通的是程程妈妈。老师，程程最近食欲不佳，你能帮忙问问怎么了吗？我点头，把目光看向那只柴犬。柴犬眼神鄙夷，太难吃了，新的饭太难吃了，我还不如去吃粑粑。我如实转述给程程妈妈，她脸上泛起一层红晕，不好意思，我最近都是自己在做狗饭，没想到是这个原因，我回家就精进自己的技术。然后红着脸带着柴犬离开了。第二个进来的家长是糖豆爸爸。糖豆是一只很可爱的比熊，糖豆爸爸想要抱糖豆，糖豆却突然冲他叫了几声，别过来。糖豆爸爸挠挠头说道，老师，这就是我想知道的问题，为什么我家糖豆最近总是不让我抱他？我回答道，糖豆说你把他好朋友扔了，他很生气。好朋友？对，跟糖豆一样，也是个白白的。你家之前有2只狗狗吗？糖豆爸爸摇摇头，没有啊，我只养过糖豆一个。我让糖豆继续形容好朋友的模样，但由于词汇量太少，他一直重复说着白白的、软软的、香香的。这下我也纳闷了，我继续引导糖豆说出更多信息。他会叫吗？不会。会走路吗？不会。小白怎么会走路？是你傻还是我傻？我猜测到，或许不是活物。糖豆爸爸皱着眉头回忆，不是活物啊，我想起来了，是一只玩偶，是我从抓娃娃机抓到的玩偶。糖豆很是喜欢，吃饭喝水睡觉都要带着它。但亲戚家小孩来之后，哭闹着要这个玩偶，我就送给小孩了。没想到糖豆这么喜欢，我现在就打电话跟亲戚要回来。说完，糖豆爸爸就起身打电话去了。最后一个来沟通的是小虎的妈妈。
小虎是一只泰迪，平时很是乖巧，是一只善良的摇粒绒。小虎妈妈却眼圈发黑，似乎很久没有睡好觉了。老师，小虎晚上回到家总是对着门外汪汪叫，一叫就是1个小时，这到底是为什么呀？我也很疑惑，按理说他在学校应该精力耗尽，回家倒头就睡的。我先是询问了小虎的班主任，却得知小虎最近上课总是睡觉，这太反常了。我问小虎妈妈，难道门外有什么人吗？小虎妈妈说，一开始我也怀疑过，壮着胆子打开门，却发现门外什么都没有，甚至感应灯都没亮。看来要亲自问问小虎了。我叫醒正在打瞌睡的小虎，询问他为什么对着门外汪汪叫。小虎来了精神，滔滔不绝地跟我说了很久。然后我提取主要内容转述给小虎妈妈，你家门外有人，应该是个小偷，但那人很聪明，他听到你开门就躲在楼梯间。小虎很勇敢，他叫了一晚上，这个人就觉得会惊动你，不敢进门来。小虎妈妈听完震惊地捂着嘴，那我今晚还能回家吗？能回。我话锋一转，但我们要提前准备好，让他有去无回。小虎妈妈提前报了警，警察在他家门口发现小偷留下的标记，又调取监控，发现有个可疑的人一直徘徊在楼下，时不时抬头数楼层，似乎是在确认家里有没有人。晚上应小虎妈妈的要求，我陪她待在家里，警察躲在楼梯间，准备瓮中捉鳖。时针一点一点转动，走到了凌晨1点，大家都在熟睡的时候，小虎突然从我怀里惊起，跑到门口，有人来了。我赶忙捂着小虎的嘴，没有让他叫出声，从而打草惊蛇。那人在门口等了一会儿，确认家里没有人后，掏出作案工具，嘎吱嘎吱地撬起门来。就在他打开门那一瞬间，小虎低吼着扑了出去，一口咬在男人腿上。男人吃痛，发现不对劲，转身就跑。但楼梯间的警察早已等候多时，直接将男人按倒在地，铐上手铐。经过警察拷问，原来这人是个惯偷，整栋楼都是他的目标，但在第一户目标这儿就被小虎拦了下来。小虎真勇敢。听到大家夸赞，小虎仰起头，高傲地踱步，然后他咬着我的裤腿，老师，我是不是最棒的小狗？我点点头。那我明天能吃到罐头吗？吃2个。结束后回去的路上，丧彪打着远光灯坐在幼儿园门口等我，看到我靠近，他立马朝我飞奔过来。老师，你回来了。丧彪可没有想你。我捂嘴偷笑，我也想你。小猫就是小猫，一点也不会隐藏情绪。我们一人一猫并行走在路上闲聊。不过我的名字不叫老师，可大家都叫你老师。对，但我的名字不是老师。哼，丧彪一点也不想知道你的名字。我叫陆琪琪。丧彪不想知道，但我却听到他小声嘟囔，陆琪琪，陆琪琪，陆琪琪，仿佛是要记到心里去。隔天，有个奇怪的女孩找到了我，请问幼儿园接收小猫吗？我想把小猫寄养在这里。幼儿园是接收小猫的，但女孩身上到处都是淤青，腊月天只穿了一件单薄的外衣，唯一保暖的衣服被她抱在怀里。见我不说话，女孩急了，我有钱，我可以付钱的。她从口袋里掏出皱巴巴的纸币，全是10块、5块、1块的零钱。因为过于着急，纸币零零散散掉落在地。女孩低下头，认真的一张一张捡起来。我叹了口气，也蹲下来帮她一起捡。只见女孩身形一顿，硕大的泪珠掉落，融化了地上的雪。我把棉衣披在她身上，这才发现女孩怀里衣服包裹着的是一窝小奶猫。由于女孩大幅度的动作，小奶猫被吵醒了，个个精力旺盛，到处乱爬。女孩手忙脚乱的往回抓，苗苗不知从奶抱着纸箱钻出来，把小奶猫一个个小心翼翼放进纸箱。园长，你就收下它们吧，多可怜啊！李叔和王阿姨也不知何时站在我背后。是啊，园长，就收下吧。这孩子心善，大冬天可别冻坏了身子。所有人都睁着水汪汪的眼睛看着我，我也没说不收啊，赶紧进屋吧，冷死了。就这样，幼儿园多了几个新生。小奶猫很是可爱，丧彪都被萌到母爱泛滥，每天守着小奶猫寸步不离。要不是看到屁股上2个蛋蛋，我都要认为它是小母猫了。苗苗、李叔和王阿姨每天要来看几10遍小奶猫，但我放心不下的还是那个瘦骨嶙峋的女孩。那天我收下小奶猫后，她非要把钱给我，我说什么都不肯要，她却抱起小奶猫威胁道：“你要是不收钱，我就不把猫给你了。”我只好作罢，收下她的钱。王阿姨给她做了一顿饭，苗苗把自己的新衣服送给了她。我在办公室支了小床，让她在这休息。没想到第2天，女孩就不见了，我们找遍了周围，都没有再找到她。想起她身上的淤青，我后悔极了。早知道我就陪她住一晚了，也不知道这么冷的冬天，她有没有地方可以去。丧彪突然路过我身边，她可能活不过这个冬天了。什么？我吃惊。她闻起来苦苦的。我以前的小弟在冻死之前也是闻起来苦苦的。我急了，立马穿上外套出门。丧彪紧跟在我身后，用鼻子使劲闻。我们找了很久，都没有找到那个女孩。我蹲在地上，失声痛哭起来。怎么办？怎么办啊？丧彪蹭着我的头安慰我，别急，别急，我有办法。我能想到办法的。他真的想到办法了。他那么小的脑瓜，居然真的想到办法了。只见丧彪100米冲刺般跑回幼儿园，把小菊、小白、小黑，还有在猫屋里的流浪猫们全都叫了过来。抬起头，我看到一群小小的身影，卯足了劲向我奔来。丧彪动员了周围所有的流浪猫，全员出动去寻找女孩的下落。他说幼儿园的那群狗也想来，但他们对地形不熟，就没让来。就在天即将黑的时候，一只玳瑁猫找到了女孩。我跟着玳瑁向前飞奔，终于在垃圾桶边看到了倒在地上的瘦弱身影。我赶忙把人抱起，送往医院。好在送来的及时，女孩没有生命危险。我这才知道，女孩名叫春来，是个孤儿，她有严重的抑郁症，已经有了自杀倾向。但就在她躺在雪地里等死的时候，突然听到有小奶猫微弱的呼救声。她拨开雪，发现猫妈妈不知道什么时候冻死了，留下几只可怜的小猫。我怎么能眼睁睁看着它们等死呢？春来哭着说。然后她爬起来，把奶猫收进怀里，用自己的体温供养它们。我想等它们安全了，我再去死也不迟。不，我打断女孩，你怎么就认为它们现在安全了？万一我是坏人，等你走了我就把它们扔出去冻死呢？你不会的，那可说不定，你又不了解我，你不能这样做。所以你要一直盯着我，活到它们真的安全为止。春来又哭了，但这次她眼底没有无尽的悲伤。后来幼儿园多了一名童工，名叫陆春来，我们一起守在幼儿园过完了冬天。初雪融化，春天就要来了。小奶猫每天都变化很大，当然最大的变化是很吵。睁眼后，它们就把陆春来当成了妈妈，每天都跟在屁股后面，妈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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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要么就是围着我问妈妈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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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和人机一样，但也挺好玩。没想到开春后，幼儿园门口围满了人，全都是要来报名入学的。
不只有小猫小狗，还有家长带着鹦鹉、乌龟、蜘蛛等等。作为幼儿园园长，我见惯了这样的场面，有条不紊地把家长带到学校，再按照宠物种类分别带进不同的班级，按照幼儿园招收标准留下符合的宠物。做完这些，我拍拍手，奖励自己一顿大餐。就在我享受美味时，幼儿园里传来老师尖锐的报名：啊，小猫班的把同学吃了。我赶忙冲出去，就看到一只美短把隔壁班的鹦鹉叼在嘴里。还没等我出手，丧彪闪现到美短面前，一巴掌拍了下去。说了多少遍不能吃同学，赶紧吐出来。美短不情愿地松开嘴，所幸鹦鹉没有大碍，扑棱着翅膀飞走了，吓得我后背都湿了。当天立马叫来工程队，把每个班的室外活动区统统隔了起来，还买了许多仿真类玩具，供想要捕猎的动物玩。丧彪主动当起了巡逻队队长，发现吃同学现象就立马一爪子拍上去。有了他的帮忙，我轻松不少。为了安抚鹦鹉的家长，我亲自提着礼物上门道歉。丧彪担心我会被揍，寸步不离地跟着我一起去。不过鹦鹉的家长并没有跟我太过计较，反而留我吃了晚饭。回幼儿园的路上，我满脑子都在思考怎么让幼儿园变得更好。丧彪默默跟在我身边，突然他开始频繁回头，我很快注意到他的异常。怎么了？好像有人跟着我们，又好像没有，可能是我感觉错了吧。我紧张地回头看去，后面一个人都没有。我擦了擦额头的虚汗，自己吓自己。眼看离幼儿园大门越来越近，我放松了警惕。就在这时，身后传来嘎吱一声，声音很轻，但我还是敏锐地捕捉到了。丧彪瞬间警惕起来，炸起尾巴朝后看去，但他还没反应过来，就被一脚踹出去进医院。与此同时，我被人从后面勒住脖子。你不是很能耐吗？还能宠物沟通？那你现在倒是沟通，看看谁能来救你。他的声音很耳熟，我一下就听出来，是小虎发现的那个小偷。没想到他这么快就出来了，他力气很大，周围的空气一点一点被抽走。我不停地用胳膊肘击他，但却没有多大用。视线模糊前，我看到丧彪摇摇晃晃站起来，想要冲上来。别过来，丧彪，逃！但丧彪这次不听我的，直冲朝我跑来，然后蓄力起跳。丧彪抓到了那人的眼球，只听身后的人惨叫一声，手上的力气松了些。我反手一招猴子偷跑，男人又发出一声惨叫，他松了手，我抱起丧彪就往幼儿园狂奔。男人紧追不舍地跟在身后，我们之间的距离只有2-3米远。我体力不佳，渐渐被追上。男人不知从哪掏出来一把匕首，直直戳在我的后背上，顿时鲜血直流。我感觉自己的后背火辣辣的疼，一个踉跄，我摔倒了。眼看男人第二刀砍来，我把丧彪紧紧护在怀里，闭紧双眼。就在这时，幼儿园的灯亮了，先是小虎冲出来，大叫有坏人。紧接着，教室里传来嘈杂的声音：在哪？坏人在哪？老师别怕，我现在就来救你。我也来，我也来，别丢下我！敢欺负老师，让我给他扔巴巴。很吵，但很安心，我得救了。男人看到一群狗朝自己冲过来，瞬间转头就跑，但他跑得再快都没有狗狗们快。不过1分钟，他就招架不住，被撞翻在地上。这时，一群家长走了出来，尖叫：程程妈妈啊，快报警！糖豆爸爸不对，先打120，老师受伤了。皮皮妈妈先止血，我是护士，快去拿药箱。我躺在地上，只觉得眼冒金星，头晕眼花，用尽最后的力气，我大喊先救丧彪，然后我就昏了过去。醒来时，我病床前围满了人。丧彪呢？他在哪里？我焦急地询问。王阿姨拍了拍我的手，他没事，医生说只是皮外伤，包扎一下就好了。听到这个消息，我心里的石头终于落下。当初是我把他留在幼儿园的，我承诺过要对他负责。紧接着我又问小虎妈妈呢？她没事吧？那个小偷十分记仇，不知道来找我之前有没有去伤害小虎妈妈。没事，他那天正好不在家，躲过了一劫。那就好。我的心放到了肚子里。王阿姨说，那个小偷已经被警察抓走，他这是故意伤害罪，不吃几年牢饭是出不来的。而且警察来的时候，他已经被狗狗们咬得遍体鳞伤，浑身是血，整整嚎叫了1晚上。我点点头，表示自己已知晓。不过我很好奇，你们那么晚在幼儿园做什么呀？一群人挠挠头，支支吾吾的说不清楚。最后还是陆春来告诉我，昨天是你的生日，你爸妈都在国外，你一个人孤零零的，大家想给你庆生，就躲在教室里想给你一个惊喜。没想到你居然在外面遇到了坏人，生日没过成不说，还进了医院。原来是这样。自从开了宠物幼儿园后，我每天都忙得脚不沾地，我自己都忘了昨天是我生日。看着大家窘迫的表情，我咧开嘴，重新过也不迟。我选个好日子，大家一起来庆祝，就选在3天后吧，幼儿园成立半年纪念日。3天后，我溜出医院，回到宠物幼儿园。丧彪第一个冲出来迎接我，陆琪琪，丧彪才没有很担心你。我知道，我也很担心丧彪。丧彪哼了一声，昂起头在我前面带路。走进教室的瞬间，礼花筒砰砰作响，漫天都是彩带，好看极了。大家将我围在中间。园长，生日快乐！王阿姨推出蛋糕来，点上蜡烛。我双手放在胸前许愿，我希望宠物幼儿园越来越好，所有的动物都平平安安。全文完，感谢您的倾听。